有人说这种长了3、4、5、6只脚的怪鸟一看就是客家人，现在的人看了都呵，这福岛土特产呢这是。这其实是非洲水蛭把自己家孩子夹在翅膀底下，只露出了几只脚，所以画风一下就落实恐怖了起来。不过单看这个非洲水蛭也挺掉散的，它的脚相当长，而且有着和身体非常不成比例的巨大脚掌。一般水鸟的大脚掌都是带蹼的，方便它们游泳和潜水捕食，但非洲水蛭上的脚没有蹼，而是赋予了它们一项独特的技能——睡莲行者。在重力一定的情况下，增加受力面积可以减少压强。它们靠着自己的大脚将自身的重量分摊到更广的面积，然后在睡莲、荷花等水生植物上行走，捕捉水中的昆虫、鱼类和螃蟹。呵，理科生身份实锤了。它们之间还实行一妻多夫制，雌性通常比雄性体型更大，占主导地位。每年繁殖季，雌鸟就会忙着抢地盘、抢资源，与众多后宫交配，产下30多窝卵，每窝一般4枚，然后拍拍屁股走人，剩下的就交给雄鸟负责了。爸爸们在遇到水獭、鳄鱼这种天敌时，就会果断的把雏鸟裹在翅膀底下带走，到了安全的地方再放出来。那就是刚开始看着那个图的效果了。恭喜你解锁成就，在西瓜视频看小鸟蹦迪。这视频之前也挺火的，很多人不知道它在干什么。其实这是美洲秋鹬，也叫山鹬，虽然属于鹬蚌相争的鹬家族，但却不怎么爱吃鱼虾，而是吃蚯蚓之类的蠕虫。视频这种情况是美洲秋鹬和它的2只雏鸟正在觅食，通过这样采地来震动土壤中的蠕虫，方便它们更快找到食物。有研究认为它们这是在模仿雨滴的声音和压力，所以蠕虫需要爬上来避免被淹死。估计这虫子也没想到被吃之前还能看场表演，顺便它们的叫声也非常有特色。有些视频里，它们不是在捕食，而是在过马路的时候产生了这种行为，这多半是因为紧张产生的应激反应，有时候甚至会一动不动。和竹鼠一样，秋鹬在我国是属于3有保护动物，是受到保护的，不允许猎杀。就算养殖，你也得先办理野生动物驯养繁殖许可证才行。内地人对于带鱼的印象一般都停留在菜市场那腥臭梆硬的模样，为了掩盖腥味，一般都采用红烧、干炸的做法。但实际上，活带鱼简直可以用惊艳来形容。这个视频就很好的展现了活带鱼曼妙的姿态，尤其是它银闪闪的皮肤，这是因为它们体表有一层发达的虹彩细胞，其中堆叠了许多鸟嘌呤晶体，能够制造出镜面的效果。日本人很形象的叫它太刀鱼。沿海城市一般都更爱清蒸带鱼，不但不腥，还有独特的香味。日本甚至还有带鱼刺身，因为它富含脂肪，归味甘甜，用火稍微燎一下，皮下的脂肪的香味就瞬间出来了。很多人都听说带鱼是深海鱼，捞上岸后压力变化会内脏破裂而死，所以市场上才没有活带鱼。但实际上带鱼不是严格意义上的深海鱼，它们是垂直洄游鱼，每天都要从海底到海面往返一次。不过它们游速很慢，这样身体就能适应水压的变化。在钓带鱼的时候会发生一种神奇的现象，一只带鱼上钩后，另一只会咬住它的尾巴，有时候甚至能一下提起3、4条带鱼，真就白给。有渔民说这是后面的带鱼想要救第一只，所以才拽住它的尾巴，结果自己也被钓起来了。但其实正好相反，它们摇尾巴不是为了救同伴，而是同伴的挣扎引发了它们的食欲。它们非常喜欢捕食同类，只要有一只遇难，其他的不是上去营救，而是立刻扑上去啃咬，所以它们的胃里经常会发现其他的带鱼。听上去是不是有点恐怖？恐怖就对了。那么最后，如果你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别忘了在下面留言或者是私信，我们会在下一期随机抽选一个进行回答。那么我们下一次再见，拜拜。如果喜欢本期视频，记得关注、收藏、评论、点赞哦。